兄弟们起来了，起来了，冲活动了，开搞！正干的离骚又上线了。这个活动怎么样？12点半到5点半，最低跑24单，奖励115，也是相当于你5块钱单吧，也相当于100多块钱了，120。反正如果能拿到的话，相当于就是打底啊，就是保底200多块钱。我朋友他们几个的活动都是10几单、20单的，但是他们奖励也低。但是我这种没有保障，知道吧？开搞，93，第一单啊，这一趟就一单，1.2公里啊，4块8，先搞吧。冲活动不就跑进单吗？他拍就拍，不拍拉倒，不拍取完单立马就走，1.2公里立马给他送了。兄弟们，第二趟啊，我的妈，第二趟5单，取完餐都1点45了，这一趟送完都2点了，2点加刚才那一单6单，我的妈，1个半小时跑6单，能干到24吗？这一趟4个，跑完手里10个了啊！我的妈，这真难，10个还差14，跑完这一趟应该是2点40左右，2点40，还差14，还差还有3个小时，一个是花5个，不好搞呀，兄弟们！5.5公里5块7，我刚才看到一单是6点几公里是6块钱，我的妈，小鸟单子是真便宜，小鸟单子，手里现在接了一个啊，刚才送了一个，送完手里12个。喂，你好，外面给你放电梯了啊。好的，好，再见啊。完了拿捏。现在是3点41，18单97。但是有2单不是的啊，活动里边有2单不是的，只算16单。这边有2个无效单，零售经济这个不算的啊，零售经济是不算活动的。哎，烦死了，还差几个？16，还差8个，2个小时干8个，能不能干到？搞起来，继续冲！药房窗口不打电话了，直接给他。药房窗口，先讲。哎，你好，这边是你们点的吗？先讲。好，拿好。这一趟搞定了，现在是22单，118，但只能算20单啊，有点难不是的。哎呦，2个了，还差1个，还剩20分钟，赶紧刷，这大差不差的就可以干了啊。那个13个了，再给我搞一个，大哥，这一单相当于120，我的妈，奖励115，一单5块钱嘛，是不是相当于120？这一单不要，这单来不及啊。这个进单就行了，看到进单直接给他秒了就行了。前面这个还剩10分钟啊，已经飘红了，这个还有2个单子没取，这还有13分钟。别搞啊，大哥！38，还有1个餐没取，取完餐能剩5分钟就行了。兄弟们，这一趟餐取完了啊！我的妈，这个怎么还是个蛋糕啊？这个巴黎贝甜的，上发3分钟。7分钟，时间应该够了，已经飘红了。行，还剩1分钟。那边那个还剩5分钟。喂，你好，外卖到了。哦。33秒，再放在门口。还剩1分钟50秒。问题应该不大啊，这2个是一个人呢，这2个。一个人呢？喂，你好，那个外卖到了。啊，那你你帮我先给那个前台吧。行，2个都到了啊，2个都到了。好，你帮我先给他吧。好。好。我给这个前台了，你到时候把手机尾号啊。好。好的，再见啊。好。7913的，2个都是。79
13，这个也是7913的。这个上面不是有啊，对，一起的。对，一起的一个人的啊。我给他了，到时候报手机尾号啊。兄弟们，送完了啊。这边是今天下午我是跑了27单，149块2。然后这边活动的话是25单，因为有2单不算，那2单要是算的话，我就干了个29了，29将近154。我随便抢2单，时间长一点的，是不是？随便抢也行啊。一看还差4单，就没必要了。那个就算150，150加上115，不到270。兄弟们感觉怎么样？